各位观众，英国海军在上个礼拜五已经离开它的南部军港，以不同的批次、不同的时间经过直布罗陀港，那么现在向福克兰岛的海面来活动。其中当中有三条的驱逐舰，一条核子动力的飞弹潜水艇已经到达福克兰岛海面，还有十二条的船，因为不久以前参加北约海军的联合演习，也停留在南大西洋海面，所以很快的已经到达那边。整个的舰队据估计是大概35条船。那么这些船不久以后，开罗在8天以后会在亚森山岛附近会合，来决定它重大的步骤。个人的判断，英国海军不至于首先采取登陆福克兰岛的这个动作，因为福克兰岛在4月中以后飞涨式的多雾，而且这个岛的海滩也多石头，而且南大西洋的海浪非常之大的，所以攻击的行动是很困难实施的。而且现在岛上已经有5000多人，有专家的部队在上边，要攻击的话，双方的伤亡会很惨重的。英国海军所要采取的行动，可能先找阿根廷的舰队来想办法捕捉而歼灭它。不过阿根廷的海军也有它的优点，因为阿根廷的海军还有一条航空母舰跟它陆地为基地的许多飞机。阿根廷的海军所用的飞机是美国的 A4D， 这个也是很优秀的一种的机种，它的航程比英国海军空母上所起飞的飞机航程要远。阿根廷的飞机可以飞700英里的作战距离，而英国的海军只能够飞560英里，所以很可能如果不小心的话，英国海军会先遭遇到阿根廷的空军的对它的攻击。所以英国的海军可能要想办法用很好的手段先攻击阿根廷的基地跟阿根廷的在港里头的舰队，如果能够捕捉它的海军而歼灭之，然后才能够采取下一步的行动。或整个军事行动的目的是促成政治跟外交的解决，很可能英国的方案是要达成一个协议，在这个协议里头是承认阿根廷对这个岛的主权，不过要逼使阿根廷要把福克兰岛租借给英国。谢谢各位。